好，同学们，刚才老师说了，凡是球面积十之八九，是不是要用割股法，对吧？那十之一二呢？哈哈，十之一二就得用我们的毕克定理了。比如说我们的例题第三题，如果你再用割股，这道题就做麻烦了，直接套用毕克定理，那恐怕要简单很多。来，咱们先看看题目。如同是一个漂亮的礼盒的平面图，已知相邻两个格点的距离为一，请求出图形的面积。那么在这里他说出了相邻两个格点的距离为一，那么也就是说这里边任何一个小正方形的边长是不是等于一了？边长等于一的话，那说明小正方形的面积就是一，是这样的吗？好了，那有了小正方形的面积，你再求这个整个图形的面积的时候，那怎么求啊？哎，是不是分块求就行了？可以先求左边三角，再求右边三角，再求最下面的，对吧？那我们利用格减多边形的那个毕克定理，是不是就可以分别求出来了？哎，同学们请自己求一求，并且告诉老师，来，这个左边这个三角形的面积应该是多少？哎，同学们求对了吗？那我们来看看你求的，我们说你要想求出它的面积来，是不是只要数出它的格点来就行了，对吧？那我们来数一数它的格点。那么对于左边三角形而言，它的内部点应该是有，所以说啊，一二三四，对吧？边上点是有啊，一二三四，是不是也是四个？内部点、边上点都有了，那面积应该是内部点加上边上点除以二减一，那么算出来应该等于四加二减一，六减一，是不是应该等于五啊？对吧？那么因此，左边三角形的面积是不是就等于五乘以一，也就是五，是这个吧？哎，那问一句，这个一是什么意思？哎，说的很好啊，有同学没反应过来。那么我们说这个毕克定理求出来是不是代表的是正方形的个数？而每个正方形的面积是不是都是这个一啊？对吧？好了，那么这是左边的，再来看看右边的。那对于右边三角形而言，它的内部点应该是有啊两个，边上点是有啊，所以说一二三四五六个。那所以内部点加上边上点除以二减一，二加三减一，那么这个应该是四，那么这个地方它的面积是不是就是四乘一等于四，是这个吧？那么左右都有了，那么再求就得求我们的下面这个了，对吧？那么下面这个你在求的时候应该怎么求啊？又要数点啊？真的假的，同学们？这探灵老师吃惊了，下面是个什么东西？下面是个长方形啊。长方形你直接套公式长乘宽不就行了吗？啊，宽长度长一二三四五六，面积应该是十二，对吧？那你看有了左边右边下面整个面积出来了吗？哎，整个面积是不是算出来了？那整个面积应该是啊，哎，应该是我们的二十一，是不是答案就出来了？好了，亲爱的同学们，那么这道题呢，说明了两个事情，对吧？第一个事情就是十之一二用毕克定理啊，那么十之八九用分割，那当然了，最基本的东西是不是也要会啊？对不对？那么基本的长方形面积公式要熟练一些。